中美中东布局差别，胡塞老哥告诉你，2艘航母也不过2，中国是有一把剑卖给了隔壁阿铁兄弟，会挥个2下就把豪哥哥的模仿对象，在他击打掉6台4代半战机。很多人以为以色列是美国的爸爸，不是的，朋友们，以色列从建国以来一直在打菜鸡。我说难听点，你放在东亚怪物房里面，国军都能打败以色列。伊朗自古以来要统一就不容易，所以伊朗所有的东西都有2套，军队有2套，政府有2套。当然，在面对外敌入侵的时候，你肯定是保家卫国，但是这是我们中国人的概念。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以色列跟伊朗，我跟你的观点是不谋而合，小强国大弱国。现在很多人骂伊朗说你怎么那么软蛋，但是难道伊朗这么大的一个弱国，它能够直接杀入到以色列吗？一路看下来，我觉得几个伊朗的心魔是在于，他们长期愿意跟统治者合作，所以长期认为自己是有2道空间的，这是他们内部永远都会存在着很强大的反对派，或者是我们称之为内奸软弱派的声音。因为他的历史脉络就是这样子，他常被打服，但他又很有文化自信，所以这是伊朗的一个特殊性的存在，使得伊朗一直很难团结。不管是从他历史或各种角度来，他的政权也是反复。我提供另外2个角度，第一个是要看历史。首先，如果大家去回顾伊朗伊斯兰革命的历史，首先在伊朗推翻巴列维王朝的那些人，并不是伊斯兰教团，就是伊朗国内的共和派。所以霍梅尼其实是孙中山一样的人物，他是在海外推翻巴列维王朝。第二，推翻巴列维王朝的各个共和派并没有一个统一的组织，所以霍梅尼回来以后，他是凭借他自己在海外批评巴列维王朝获得名气比国内的共和派要大，所以但是他回来以后，通过在共和派之间拉踩的方式，把自己的位置不断的往上抬。随后没过多久就爆发了2伊战争，他就把国内很多共和派给清除了。所以在推翻巴列维的过程中，他是力量之一，他并不是主力，他就一直没有跟底下的人心保持在一致上面，这是一个结构困境。对，所以伊朗所有的东西都有2套，军队有2套，政府有2套，他会自己打自己。当然，在面对外敌入侵的时候，你肯定是一奸了。我们中华民族有很强烈的保家卫国，但是这是我们中国人的概念。在国外，这种概念相对来说没有那么强。共和派借着以色列来打击的机会，肯定会趁着这个时候闹事的，因为哈梅内伊现在已经病入膏肓，全靠科技发展的医学，因为真主现在已经没有办法给他续命了。伊朗不只是个多民族国家，它的边地很多，因为这里虽然是一块地盾，所以伊朗的山地都是所谓的大山，它通常是大板块之间碰撞。为什么美国跟苏联去打阿富汗打不下来？因为阿富汗的主脉叫新都库什山，一大堆山脉、支脉、余脉，你根本很难清剿他们。所以伊朗自古以来要统一就不容易，只能做到中央一定程度的集权，但地方偏机敏。境外财政16年的那个时候，伊朗派部队到波斯湾上面直接抓美军的。由于中东的这些国家基本上石油出口占到他们国家的主要的财政来源7、8、9成。那伊朗在2016年、17年的时候 ，break even 是$55的国际油价，而2016年它的国际油价大概是$40左右，所以那个时候它的赤字相对没有那么严重。而现在伊朗 break even 它需要的是123，现在的国际油价目前是不到70块钱，也就是说伊朗是财政见底。而且伊朗有一个很大的麻烦，它内部教士集团还有经商的特许权，跟越南有点像。当有出现部分利益集团盆满钵满，你整个社会贫穷的时候，你这本身撕裂会更严重。所以伊朗之前他为什么能够拉得起这么多的什么抵抗之湖，现在他拉不起来了，因为没钱了，就这么简单。1分钱难倒英雄汉。第三，伊朗他现在的继承方面的问题，哈梅内伊去世了以后，下面一步是谁来接任？伊朗问题在于它是一个什叶派国家，它被大量的逊尼派给围住，所以它必须要去发展经济、发展工业，不然它自己搞不定，它还要对外输出，因为它这个国家不输出，自己就会在内部矛盾爆发灭掉，所以它就得发展教育。伊朗的矛盾就在于，伊朗在统治阶级要维持一个宗教国家，但是它的民间又是整个中东地区受教育程度非常高的一个地方，而且女性大量受教育，又遇到一个问题，宗教派存在导致女性的就业比率一直拉不上去，那变成说女性又反哺到家庭教育里面去，所以他们是从里到外教育的非常好。
还有一点，我们虽然说巴列维王朝经济体系里面当年他做的跟老蒋一样是比较糟糕的，99%的人是被抛弃的，但是很多人是不学习历史的，他如果看到今天的日子过得不行，他就会开始追忆历史中那些美好的片段。所以伊朗的民间有大量的亲美派。但是这个无所谓，当他发现被美国爸爸吃干抹净以后，一个大嘴巴把那个扇飞，这个时候你就哭丧着来敲响北京的大门，说求求了，赏口饭吃。所以我觉得以今天的国际趋势来说，伊朗最终还是会被侵华，但是中间他一定要付出大量的惨痛的教训。老实讲，这一次北京对伊朗已经是非常好了。王毅讲那些话，基本上就是在帮伊朗做政治兜底的工作了。意思就是说，你们两个打归打，那你以色列不要太过火。我已经定调你是侵略者了，你要这样干，我可以用破坏国际秩序的名义来针对你。北京过去基本上不做这种表态，这代表里面有多重的一个讯号。第一个，中国是明确看到整个中东的秩序的变化，对自己未来是有影响，可能是大的。而现在中国好不容易从俄罗斯战略性调整的窗口期得到了中亚可以来好好发展中欧班列、一带一路、欧亚路桥这样的一个概念的时候，那如果伊朗一乱，那中亚肯定不会平衡，因为中亚是一块大平原，但很容易就把地缘的乱局就引进来了。而且中亚的人种跟伊朗国内也是有很多互动了，包括像塔吉克直接就是波斯人的一个支系，那其他的几个都是所谓的突厥人种，那伊朗国内也有大量的突厥人种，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之下，中国是不可能让伊朗这个政权崩溃。虽然这个政权确实有它致命的弱点，但是稍微站在北京的角度说，太强大的伊朗也不见得是个好事。所以其实老实讲，我看中国在布局是布得非常远啊，讲的义正辞严，但事实上也对自己的地缘政治的角度去做一些补充。另外就是发挥自己强大的底气。很多人看不懂这件事情，最大的差别是美国已经把剑拿出来又收回了，胡塞老哥都告诉你2艘航母也不过尔尔。那中国是有一把剑卖给了隔壁的巴铁兄弟，不小心挥个2下就把豪哥哥的模仿对象在他境内就打掉了6台号称最先进的4代半战机，所以这个里面就有很多的玩味的地方。我觉得中东越来越乱啊，对沈伯洋不太好，人家就是做一带一路经济的，很多投资一下子被打掉了，那不太好，影响他赚红钱的反共大业，对不对？对，而且我一直认为国台办对他家的制裁没什么用。他有那么笨吗？沈伯洋不能经营，沈土城不能经营，换个沈阿三不能经营吗？因为台湾人头公司这么廉价。不过小哥，你怎么看接下来伊朗的反应？我认为伊朗是强硬派会抬头了。伊朗每一次都在利用美国或者说以色列对伊朗的打击来消除国内的亲美派，所以下一步首先是伊朗现在的这个总统相当于温和亲美派，他之前想要跟美国通过谈判，说我放弃核研究，你给我把制裁给解了，但是以色列肯定是不希望看到这一点的。为什么内塔尼亚胡要把这个战争扩大到这么大？因为他现在支持率太低了，他要搞多元化司法改革，把以色列带向西安主义，因为他的腐败程度，如果他一旦失去政权，他可能是人身安全有危险，所以他要扩大战争。第二个，哈马斯当时23年的时候，以色列在跟沙特谈建交，你如果真的谈成了，那将来哈马斯的国际空间还有境外的这些资金支持会越来越少，所以哈马斯也需要发动一次洪水行动，把沙特国内的反以色列的力量给调动起来，迫使小王储不能继续跟以色列谈合作。现在以色列去定点清除这些伊朗的高层，就是为了打断美国跟伊朗的合作，要让中东继续乱下去。以色列非常需要美国在中东存在。很多人对以色列有一个错误认知，认为以色列是一个很有钱很强的国家。没有，朋友们，以色列从建国以来一直在打菜鸡。我说难听点，你放在东亚怪物房里面，国军都能打败以色列。第二，以色列是孤岛经济，周围的人都不跟他做生意，所以以色列的经济非常差，它的物价是极其昂贵的。以色列为什么让人感觉经济特别好？因为欧美对以色列经济是不设防的，以色列的财团跟欧美的财团可以互通有无的，所以钱非常的好赚，给人一种以色列好像创业很牛逼的感觉。所以以色列生存很尴尬，在中东他非常怕美国跑了，但是现在特朗普想要把军队给撤掉，搞战略收缩，
说，所以以色列说啊，你不能说，你说了我就说了。所以很多人以为说是以色列是美国的爸爸，不是的，以色列财团是很多美国政客的爸爸。美国今天表现的软弱的原因是美国政客卖国的结果，但是以色列作为一个国家，不可能是美国这个国家的爸爸。而且随着以色列在中东不断扩大战局，最终美国会更加吃死以色列。这里面还牵涉到一个非常荒谬的事情，就是以色列有这么多的财团老板这么精打细算，结果却为了一个纳坦雅胡亏得荡气回肠。因为纳坦雅胡几乎是毫无意义的浪费以色列的人力，所以以色列最近物价又暴涨一波，因为它的服务业人手之短缺。第二个，以色列人口实在太少，表定是将近1000万，那事实上一大堆人根本也不住以色列，很多人住在美国或住在其他地方，他们几乎都有双重国籍。但以色列厉害的地方是他懂行销，不断炒作所谓的以色列新创产业，所以美国很多大公司每年做了很大量的收购以色列新创产业，某种程度透过这样的方式向以色列倒钱，所以以色列的经济是非常畸形的。那他要维持 IP， 他的国家不能乱，一旦乱，以色列是要破。当然我们不能说以色列没有任何科技进步，但是一定不要把科技进步和经济划等号。经济就是你得实实在在的做各行各业，它是一个系统，它不是说你成天就是怼科研，成天说我创业多牛逼。以色列现在非常的吊，打长期只有对内塔尼亚胡有意义，可是打短期内塔尼亚胡分分钟要下台，但下台可能以色列国内又要乱，所以这一根筋两头堵了。对，这简直太糟糕。我觉得以色列现在自己也是需要一个出口，所以以色列现在这个东西也不好解。所以这还是回到根本，这就是美国退席，中国崛起，但是这个地方的秩序没有明定的一个结果。伊朗的定位，它会回到它原本相对没这么窘迫的状态。毕竟伊朗它在地缘上相对是安全的，美国是没办法入侵它的，可是它因为被制裁，所以导致现在经济非常的窘迫。那以色列更是一个在美国霸权之下地缘额外创造出来的一个国家，虽然它有它的自己的历史，但是它能够维持住很大程度要靠美国在全球霸权当中对以色列海权这个节点有很大的一个需求性的。可是美国现在不想玩了，这种战略收缩的时候，它真空出来的权力空间要怎么去安排？但是中国又跟美国最大不一样，是中国不是一个海权霸权型的公式输出的文明，而是更加偏向于喜欢采取合作和气生财的这样的一个脉络。所以这是我觉得接下来会有很多区域的这种动荡，这是无法避免的状况。现在中东人的残杀，这些一切的问题，它依旧是来源于当年帝国主义在摧毁传统帝国时期埋下的这些伏笔。今天的中东那些横平竖直的边界，你就知道这个地方它不是一个历史自然形成的。当年中东这样的词，其实当年就是西方人，尤其是西欧人，按照以自己为世界中心，就把以前拜占庭帝国、东罗马帝国还有俄罗斯帝国所在的这些位置划为近东，把西亚划为中东，把我们东亚、东南亚划作远东。现在由于我们远东经济快速发展，我们成为了进入21世纪以后对世界贡献最大的地区，所以远东这种东西说多了，对于他们来说自惭形秽。近东很多都加入欧盟了，现在也没有人聊这个了。为什么我们依旧可以管这个地方叫中东地区？因为到今天为止，中东地区的一切问题都没有改变。当年在中东埋雷，今天这些雷还在炸。对于中东的问题，我是挺悲观的。我也不认为阿拉伯民族在目前的这个环境下10年内或者20年内我们能看到阿拉伯民族的崛起。今天很多人说沙特正在搞现代化，我跟你说，沙特只要搞现代化，他马上就会撞上跟伊朗一样的问题。如果让我评论一句话，那我就只能说一切责任都在美方。虽然我们一直都在说我们希望和平，但是大家要知道，战争是现代世界的一个催化剂，打仗会打出来组织化、动员、领导力、现代的分工，所以有的时候战争它不完全就是一个坏的东西。